民群興唱，國運隆。今年養善，他年用不愛雅虎，愛黃忠，歌賦詩詞，孤門你懂呢？如前親年嘅點，狀元紅新科魁首論文罪劉先開朝皇后間有書，論文罪劉先開進見令論文罪見駕，萬歲萬歲！聽神死！梁兄啊！兩兄文章各有千秋，不相伯仲。今朝你們年事，分甲乙決雌雄。梁太師，看你先出一聯，讓他兩人對吧？遵旨。我先出上聯，你們各對下聯。上聯係鋤鳳學飛，萬里風雲從此時。知道。下聯入啦。鰲頭獨佔，九霄日月為君詞。鋤鳳學飛對鰲頭獨佔，衝此對為君詞，都也公正。堪稱絕唱，劉善開該點狀元啊！須得兩下對決，方可定奪。論文罪，在你對上來。知道。神嘅下聯係潛龍奮起，九天雷雨急時來。好啊！此句鏗鏘胸懷廣大，兩兄家看，你哋以為哪一聯比較好？主上，臣以為論文罪較勝一籌。劉善開嘅好，論文罪嘅好。劉善開好。好啦，兩兄家，看似一聯難分高下。有啦，朕再以明月為題，命你兩人各賦詩一首啊！遵旨。
盡九州十國賦，任城四海五湖詩，月中丹桂連根拔，不知旁人接半枝啊！好，劉善開真乃天中奇才，文在有道獻醜就不如錯絕啦喂！你又嚟啦！畢竟比較怎別高低呢？嘿，倫文罪，你入榮得羅，知道。情深奮志上天台，偏見上我把貴哉偶遇光寒，功未畢故將明月抱歸來呀！主上，嚟都好。他一人合同中基才華出眾，一時一間教寡人難決雌雄左不遠啊浪，點去點不來，難點這種兩兄家。有何高見他兩誰也知嗎？上啊風呢？臣以為論文罪稍遜於劉善，臣以為劉先開稍遜於倫文罪啊！劉善開好，倫文罪好，好啦，係臣衰。啟奏萬歲，太后御旨選了狀元，招為駙馬，即報來講。回宮考告，遵旨。母后有言，雖中狀元，只為駙馬。卿家，他兩人誰個適合吧？主上，論才應是倫文罪啊！倫文罪。萬歲！哦，劉善開，你因何下跪啊？萬歲！梁大人話論才應是倫文罪，臣心不服啊！起來，謝萬歲！論才你不服倫文罪，剛才明月一時，你自折得一支丹桂，他卻抱滿月而歸，豈怕地理大不？看來以父斯文，難分高下，難服於你。好，就讓你們比下智慧啊！好，再比智慧高低，請班題目。每當早朝文武百官，手持牙簡，三呼萬歲，朕命你兩人在牙簡之上寫上10000個數目啊！萬歲！區牙簡，怎能寫上10000個數目呢？這叫懶者不會，會者不難。梁兄家，快過給牙簡，看誰寫得好，寫得
快！遵旨。难道中年狀元便稱為駙馬，紅心英孝得我知道。難你都知道難啊你。國泰一言籠中。駙馬專命誰不亞中？世人誰不善？上主任從下弄，為是鄉土一枝梅，情勝公你重重交卷，太不爭氣啦！主上，好啊！10000個數目，12個字包括齊全，真是窮則變，變則通。來，啟文共賞。遵旨。120、12百、82000、12萬。十龍成全，真乃是天縱聰明啊！一輪問罪，萬歲話你天縱聰明，還不快快謝恩？神不敢當萬歲啊！神向家窮慣於慳儉，故能將1萬緊縮在12字之中啊！智慧都從歷練來啊，官宦人啊家未必你懂。佩服嘅劉善開，你寫得如何啊？寫好啦！萬民擔負，萬歲萬歲萬萬歲，萬歲江山萬萬年。萬歲，照佢嘅算法，我仲比佢多好多萬嚟。好，你講得也有道理。你雖有文才，
但你對世道人情相當不懂，亦出身富豪，一生驕縱，今後要學謙恭，頭先開上前停風。萬歲！似你放眼一靈，好生自重啊！謹遵訓諭，謝主恩隆。窮不奪志，即見為雄。不但激勵人心，孤亦為之感動。千里鰲頭獨佔啊！嚟速播下和共倫駙馬還不快快謝恩？謝天謝地，乜嘢謝天謝地啊？快謝我喎！謝不得，謝不得，因何謝不得㗎？萬歲呀！殊不知幸當駙馬。做聲明，神決心起狀元，起了狀元，天得那眾萬歲。縱是狀元該點威實駙馬，難當。皇帝啊，女兒誰不中啊？何難令找錯嘅員工？是你自啊今把榮名斷，送查了殺去。且慢，萬歲！臣有一言請示聖公啊！好，臣今科放棄，下屆出位，可否再攞殿試？准有朕。若無恩准，臣回去勤修苦讀，下屆出位，再博個金榜題名。不准你，不准吧！臣便滅了這羅紅心，斷了這條絲路，老死鄉間與草木同那真是不解。你苦讀詩書，無非係為一朝得志，如今功名到手，你卻輕輕放棄，這是為何？
為何啊？我明白啦，那女子定是千金小姐，嚴絕人寰，是你甘願放棄這大好嘅前程啊！非也，此女子乃是孤苦女兒，人家是婢。哦，既是孤苦女兒，人家是婢，朕被公主甘之玉葉，朕被狀元高官厚祿，朕被駙馬富貴榮華。何況你與那女子只不過是口頭承諾，並未過門。也罷，你讓他人非議，朕即下旨為你將婚約解除。陛下，陛下，朝上恩典，感恩不忘，為是信義兩字，其從前分，神與你女阿秀，世相中他真個知多情呢種，他不貪慕虛榮，不圖富貴，英明家長，是天下相習成夜風。他坦率陳情，令顧心中急馬動。後陳明真相，改初衷論文在朕去你祭祖還鄉，與淑女孩聯理。